猫咪大战争1.6版本第3天，这次要打新开区的火山，第7区第3关新开关卡，用万用超兽队伍打看看，有什么怪我也不知道。开局一样先存个钱，小狗好快就出来了，放个坦，再放个输出摄影师猫。哇，超兽关卡好像第一次看到燕子吧？还是之前也有燕子，不太记得了。队伍里还是要放个便宜的坦才对，只能多放个飞脚猫清怪了。有点坦不太住，不能存钱放大只出来。战线先不要崩比较重要。超兽狗死了再继续存。放个黑凯出来清怪，等一下敌人出来才不会崩。小怪先清一清，等等看什么怪再说。这样打下来发现，小怪组合都是超兽加漂浮。把八戒放出来吧。开始堆摄影师猫跟坦前进。是漂浮超兽跟红超兽。红超兽有飞脚猫就很好应付，漂浮超兽用八戒打就很好打。当初遇到漂浮超兽真难打，后来发现八戒完美克制。这关小怪又以漂浮为主，可以说这关 MVP 了吧？前线有卡住的话，飞脚猫就可以很好的输出。红超兽一下就死了。有飞脚猫的大家应该都没压力。漂浮超兽用飞脚猫跟半人鱼嘛，可以很好击杀。跑速快也不怕到不了就阵亡。击杀完成。这关八戒飞脚猫半人鱼，输出应该就很够打了。最后放个姆特破塔。如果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帮忙按个赞，谢谢您。